有你音乐榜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彭楚月小月嫂。对你来说，最佳的创作时机或灵感的最好的时间段是什么？有一位大明星跟我有点像，就吴青峰。就我也是那种方式，所以我之前不知道，我是那种不喜欢用乐器，然后靠哼，录音语音备忘录，然后哼，然后哼出这个旋律，然后再确定。比较合拍的同龄的音乐人有哪些呢？我觉得蓝哥还不错，他写歌也是一个特别有灵性的人，就是我跟他一起 freestyle 过，就是我们唱歌的 freestyle， 就是放一段旋律纯音乐。你这就是唱这种东西，唱很爵士很布鲁斯的东西，然后他的感觉还蛮不错的。但是如果是慢歌的话，我可能还是会跟磊磊，对，赵磊。那你写歌的时候有什么必须的仪式感吗？我最近写舞曲，我会在家里面喝一小杯红酒，一小杯就一点点，就到自己一个很舒服的一个状态，然后进行创作。我觉得大部分人会这么做，对，而且喝一点也不会很伤身。啊，是吗？那就我吧。OK， 我是那大部分人。我也在淋浴室里面写过歌啊。我有一首歌是淋浴室三分钟写完的，妈妈说是我三分钟写完的。当时我在洗澡，然后洗完之后，我立刻跑到那个就穿好衣服，立刻跑到客厅把那首歌给录下来。怎么说？落叶黄，燕子飞回家，还是那句话，总有人会心疼啊。刚刚也是跟赵正豪是他的上一个活动的人了，然后你们是多久没有见面？距离上一次还是在 Dorky 的七夕的那一场，那一场是上次见面，还挺久了。有啊，因为我跟他是一个化妆间，然后我一进来之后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彭老师，那个湖南发要出来了。”彭老师，对，然后跟我说，我见到你最想跟你说一句话，然后我说，嘘。刚刚他也是这种采访，他给你留下了一个问题，彭楚月老师，你最近是怎么保养的呢？ Of course， 化妆啊，没有任何保养秘诀，就化妆。可以给陆森豪留下一个问题吗？瓜，今年生日礼物，看着办啊，吃饭看着办啊。微信怎么跟我来说的啊？怎么跟我说来着？啊？什么下一次有机会什么来着？啊，自己清楚啊。出游后有很多兄弟都发了新歌，排除自己的歌，只能选一首的话，是哪一首？路子狠。那个关于梦想叫什么来着？对不起瓜，我回去多听几遍啊。你所有歌我都多听几遍，我天天听，我洗澡听啊。最新买的第一张数字专辑是哪一张？最新的一个是吧 ？Super End 的第一张迷你专辑，然后第二个是周杰伦的，对，然后还有 Rise 的，春春的，火箭少女的。有没有哪个礼物是让你觉得不想收下的？不想收下的哦。陆思恒的一个礼物就特别狗血，就是一个大理石纹路的首饰盒，像一块砖，当时拿一个少女般的那种花不溜秋的那种包装给我包过来，然后说小月，这是欠你的礼物。然后回了房间之后一拆开，这是个什么鬼，一打开就是又一面镜子，然后里面是那种绒不拉几这种就很贵妇，你知道吗？那个东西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送给我那个东西。彭楚月的首场个演唱会是在什么时间、什么地点举办的？我的天哪，金鱼脑来了！我的天哪，我是一级，一到一二，一二一三，一三一四，一四到一五，一五年。啊，好了，够。不要问几月毕业照和毕业，应该是四月，但是我是在毕业照之后五六月份吧。地点的广州啊，星海音乐学院交响音乐厅。请问彭楚月在《超新星学员》的这个戏中演唱过的歌曲有，在戏里唱的？这位朋友，那个是2016年的作品，现在已经2012年了，过了几千年了，
可不可以饶了我？那个是什么歌来着？那时候我记得台词是 one two three go 什么什么 rock 那什么什么什么。Oh my gosh！ 天，就是这首歌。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最后我的爱情在故事里慢慢沉旧。两个惩罚，两位大家留下三个表情包。我想对老板喊话，我觉得你太红了。我想对我的经纪人喊话，我觉得你们在素颜的时候特别帅。我想对我的粉丝们喊话，如果你们找到了男朋友的话，我会非常非常开心。我想对创造营的兄弟喊话，翟潇闻，我想要你的横幅。他有一个那个什么最懂粉丝喜爱横幅。不要，我要那个 ID 是瓦尼莎拾欢牌小曲奇瓦尼莎。 OK， 彭楚月，你之前采访说过不觉得自己帅，请问你现在视力恢复了吗？知道自己特别特别宇宙无敌霹雳帅了吗？我其实我说实话，我并不觉得自己是个帅哥，真的。而且我真的觉得我这张脸跟我性格完全不搭，真的。我就是发自内心的说，但是我觉得就是因为这样才会每个人不一样。但是我会觉得有时候，稍微的服装上面啊、化妆上面啊、造型上面搭配一下还。还可以。第二个 at 杨小河，彭楚月上大学的时候一般几点睡几点起？大学的时候我像老人家，我大概11:30到12点就要睡觉。夏目荧光 YXY， 欢欢，我好奇你的朋友圈是什么样的，方便告诉我们最新的一条内容吗？最新一条的是风中有朵雨做的云分享的，有两个人给我点赞，一个拼命背书的医学虫，最近有没有小伙伴请彭楚月吃，请吃饭？我已经好久没有请人家吃饭了。最近我有跟赵雷出去，然后跟吴嘉诚出去，都是他们给钱请客，对，可能也是因为我生日原因，对对对，因为我不能像养只白猫，白猫叫海豚。对，我会把猫当作别的动物，然后当时那个黑豹那个电影还没出呢，然后如果养黑猫，黑猫的话叫黑豹，对，白猫叫海豚，对。